它是有关制定函数部分哦，制定函数也许就是插入函数的时候，这边要出现使用的定义。那特别注意啊，你要有那个 function， 这边才会有。如果没有，那就不会有这个东西。按确定，一个萝卜一个坑，所以你会需要有三个，一二三，这三个东西哈，基本上就是放在刚刚我们那个 sub 后面有个刮弧，对不对？ 放在这个刮弧的后面，如果你要三个，你就是一个逗点，第二个逗点，第三个放在哪里？放在这个里面就可以了。将来就会跳出什么三个格子，让使用者去填。那它会丢三个东西给你，放哪里呢？放在这个刮弧里面的东西叫引数，它会把这个资料暂时存放在这个引数里面。那你可以怎么样？借由这个引数哦，抓到它给你的资料。 有没有？这后面的资料，那收到之后呢，你就是把它组串接在一起，串完之后呢，记得哈、哦，丢回给那个函数本身。那函数呢，会最后把这个结果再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，完成整个流程。所以特别注意哈、哦，制定函数它比较不像刚刚是线性的，跑完没有了，它是什么？互动的，它会跟你要资料，要完资料帮你做完事情，丢回去。 到你的储存格啊、哦，完成整个流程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，这个要怎么完成呢？第一个，一样到开发人员里面 ，Visual Basic 哈、哦。那第一个哈、哦，我先把这个先删除，我们重来过好了。好 ，OK， 好。第一步呢，一样哈、哦，先插入一个什么程序，名称呢，就是那个函数的名称叫什么？那你可以打英文，也可以打中文啊。我打一个叫手机好了。 这个函数名称叫手机，哦，啊，记得哦。第二个，请你把它改成 function， 好，记得哦。因为之前有同学就很急，就按下去按确定，然后哎，奇怪，怎么插入函数没有哦？因为你这边改没有改到 function， 按确定。第一个，第二个你会发现哦 ，function and function 有没有发现哈、哦？然后呢，这个制定函数名称叫手机。第二个呢，你要跟使用者要资料。 要必须靠这个小刮弧，那我要跟他要三个资料，哪三个资料？一二三，所以我用这三个栏位按 Ctrl C 好了，把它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个后面，哦，三个东西吧，哈、哦，贴上。啊，特别注意啊，这个中间哈、哦，把它改一下，贴上之后哈、哦，然后电信业者，干脆一个叫门号，一个叫跟这样区码，一个叫末码，好了哈、哦，一。 二三，到时候呢会跳出三个格子，一二三。好，那填完之后呢，你要怎么做呢？哎，记得哈、哦，传给谁？传给这个function本身哦。记得哦，谁去接？他自己接哦。所以最后的结果也是他接。那他接什么呢？等于09。然后呢 ，and， 后面都一样啊。所以其实干脆哈、哦，我偷懒一下，拿这个来改好了。 这个，啊、哦、，Ctrl C，Ctrl V， 把什么呢？电信业者，他到时候会丢，我们本来是 F 栏的哈、哦，那他到时候会丢给什么呢？这个引数，他会先存在这个引数里面，我就不用去那个外面的储存格去抓，直接从这边去抓，哦，哎，他到时候会填一个什么一一，好填进来啊，然后呢区码。 区码是放在这里，所以呢，直接把这个有没有 sale 这个储存格本来是去外面抓，不用了，直接从这边抓好。然后呢，末码的话呢，一样啊，就是这个 sales H 栏的。好，做完了。好啊，一样嘛，其他都应该可以看得懂嘛哈。最后呢，丢回去给他，那你储存格在什么地方，他就再丢到那边去，试一下就知道了。OK， 游标放这边。好，插入函数。 哎，一个有没有？因为刚刚本来两个了，我把其中一个删掉，我们重做哈。按确定，跳出来，一二三，这个是由刮弧里面看你有几个逗点，然后反正就它区隔开来，这个给它，它就帮你怎么样？把一一有没有放在电信业者这个引数里面，再把这个放在区码里面，把这个放在末码里面，然后呢，再丢给那个有没有？我们后面那一串。 把它串起来之后。
再丢给谁呢？丢给手机，所以最后手机就会接收到这个函数，收到了，收到之后呢，最后按确定之后呢，它就再帮你把它丢到这个储存格。OK， 所以基本上function 哦 run 执行的结果哦，跟 sub 其实真的还不太一样，而且观念完全不一样哦。按确定之后呢，就出来了。啊，写完哦，千万记住哦，因为之前有同学写完之后哦，就一直按这里。按下去，他说老师为什么他没有执行呢？按下去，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哦 function 并不是在这边执行的 ，sub 才是哦 ，sub 是的 ，function 在哪里执行呢？在这边执行哦，可以特别注意哦，你不要搞混哦 ，sub 是靠它执行 ，function 呢是靠它执行哦，它哪里呢？它里面有一个叫什么？使用者定义嘛，对，所以点下去啊，从这边哦，使用者定义出来哦，从这边执行哦，你不要按那个执行，因为之前有同学一直问同样的问题哦，所以我发现观念厘清之后就比较没问题了。好，这第一个，第二个是，如果我说呢，有同学说老师，那你可不可以不要一次要选三个啊？可不可以选一个就好了？哦，刷一下，这个也常常会遇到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当然，这个好问题，因为之前呢，我也翻过很多书，很多书里面呢，其实都讲得不清楚，范围怎么处理？你会发现坊间的书籍哈，这个部分倒是没有很清楚，所以等一下我们再来看，请各位先试试看哦，制定函数，制定函数部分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